今天很高兴我们的赵志祥强哥是来参加我们的很有意义的这个儿童剧场的体验活动。对对对。那我们现在在基隆基本上就是可以说全面式的让孩子在基隆长大，甚至让外地的父母带孩子到基隆游玩，都能够有一个好的体验，舒适的环境跟一个很多元的玩法。那今天的这个活动也是如此。谢谢强哥今天的到来，给我们增添光彩，谢谢。谢谢市长，谢谢谢谢。也希望有机会能够更多的艺术工作者、表演艺术家，或者是其他的各类型的艺术工作者，在基隆能够为小朋友、为同学们来互动、来交流。基隆其实一直是我们很期待在这边能够展现的舞台。谢谢，谢谢。有你在，可能还半天，小宝贝开始。